球迷朋友啊，叮叮刺激，精彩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，为了要让比赛顺利进行，以及提升球迷看球的品质，以下的规定拜托大家共同来遵守。第一，喺放炮甲放烟火吼，这款的行为是禁止的，所以请球迷唔通带炮啊甲烟火来球场。第二，这是公平。